人家说头发是人的第二张脸，对，头发在做改变的时候，每个人对你的观感就会改变。一直以来，沙龙都是以剪头发来改造人们的发型造型，而乐乐反向思考，让头发不落地，打造一间让头发越剪越长的沙龙。一开始是因为兴趣，然后发现在自己再去给人家剪头发的时候，没有人可以达到我自己的要求，所以希望能在透过学习的过程当中，能自己帮自己用就是喜欢的样子。从14岁就开始踏入了美容美发，一样都是从最基本的洗头吹头发开始做起，如今已是独当一面美发翘首。但了无新意的剪发让乐乐想突破单纯的剪发造型，便开始尝试接发，想给予顾客更多不一样的改变。比较方便顾客去做改变造型吧，想要短发的时候就可以短发，想要长发的时候就可以长发，包括可以陪伴顾客过渡，他们度过他们就是头发长在过渡期的时候，对，然后包含改变比较大的造型，给别人比较第一印象比较不一样的感觉。在做接发服务时，都会做咨询，了解顾客的需求，才能给予完美的服务。我们在介绍接发的时候，一定还是要依照客人的身高，对，然后本身的发量，还有想介绍的长度去帮他匹配应该要有的发质跟发量，对，还有长度。如今使用的贴片式发片是乐乐研究出的成果，让顾客在过程中不会疼痛或是不适。而对于发片原料的坚持也是相当的讲究哦。一定是不能染烫过，那长度一定要在就是腰下，对，然后再来所谓处女发就是它没有经过任何化学摧残的，就是原生发，对，那当然颜色还有发尾的分叉程度，还有他们在平常使用的状况下都是非常重要的考量。这里的空间相当宽敞，给予顾客一种舒适的感觉。除此之外，这里的服务乐乐以团队的模式在经营，且非常强调每一位设计师的独特性。其实我觉得每一个设计师都有每一个设计师的美感，其实没有好或不好的设计师，我觉得每一个设计师都有自己的价值在，对，所以每一个团队里面的团员他们做出的效果都不一样。像我们团队里面，我们最主要就是做出比较独特唯一的感觉。在这个上面的话，它是尽量就是都去找最好的东西给客人，希望我们说让客人整套的服务是舒服的，然后他叫我们要去感受客人的感受，说不管是设计师还是客人的反应上面，他在这一块他都是尽他所能去找到最好的答案给我们。其实就是不会像想象中痛或是什么的，就是感觉像绑头发拉一下头发这样。因为其实我短头发已经5年了，其实觉得还蛮惊艳的，就很久没看到长头发的样子的。他帮你弄完之后，他还会帮你加卷。那这个就是我以前从来没有尝试过这么长的头发，然后又夹这么大的卷度，然后会觉得是一种真的是没看过的自己就觉得天哪，我是美人鱼吗？这里的接发各个出来的造型都相当的美丽，这些都出自乐乐对于美发的热情以及坚持。我觉得能帮客人做到他想要的样子，然后并且是非常大的改变，我是觉得非常开心。可能在接完的过程当中看到照片会问说，哎，这是自己吗？对，这句话对我来说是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鼓励。对，这里的团队是一个极力将美用他们的双手带给每一位顾客，如今乐乐将接发的事业扩展到北中南，继续燃烧热忱，将独一无二的美宣扬出去。